大家好，我是中医师庄佳颖。像这种春暖花开的季节啊，大家常常会很开心，想要去公园走走，然后去赏花。结果就有一群人啊，就是突然间就是花粉一来就打喷嚏。像这种人啊，其实生活受到很大的限制。那如果你有这样的困扰的话，你一定要看这一集。过敏体质是什么呢？过敏就是我们讲的，就是敏感体质。那这为什么呢？因为是我们免疫系统的关系。我们免疫系统的功能啊，就是会对抗会伤害我们身体的东西，像这些细菌啊、病毒啊、微生物啊，这些东西一进来我们身体里面，它是有害物质嘛，那我们身体就要把它排除出去，或是想要把它杀死。可是当你免疫系统混乱的时候，你会把这些其实没有害的物质误认为有害物质，然后免疫系统就会开始亢奋起来。比方说，有些人就是对花粉啊，或是有些人他吃到南瓜，他就会有很严重的这些过敏反应。那这些东西为什么会起那么严重的症状呢？因为其实免疫反应就是红肿热痛，所以你的就是血管会肿起来，然后会充血，所以你的皮肤看起来就会红红的，或是你的这个鼻子啊看起来就是会鼻塞，然后用内视镜看就是肿肿的这样子。那这些红肿热痛的反应啊，都是属于过敏反应，或是我们说的免疫反应的一环。可是呢，因为是太频繁去启动了，很平常的物质就会去启动，就会让我们身体很不舒服。那过敏的这个敏感体质啊，它其实有个特性，它就是跟风一样，就是一阵这个过敏源来，它就马上就发起来哦。比方说，你在公园走一走，很开心，春暖花开，哇，好漂亮。然后一阵风来，哇，花粉一吹过来，开始全身痒起来，或是开始打喷嚏、流鼻水，像一阵风来，突如其来的，这个就是风症。所以很多过敏体质啊，我们都讲说他身体有很多风症，或是说突然间一阵痒，好痒好痒，这边痒那边痒，然后游移不定的这样子，这个也是风症。然后平息下来，它又没事，就好像这东西就像一个龙卷风在我们身体刮一刮，它就走了。那这就是所谓的过敏体质。那很多人就会问说，那庄医师，为什么我会有过敏呢？是不是就是我妈妈生我的时候，她吃了什么东西？比如说她是常常吃南瓜，然后吃南瓜的时候，她身体不舒服，所以我现在对南瓜也过敏。其实也不是，比方说像很多小朋友啊，他就是爸爸妈妈都有过敏。然后呢，那他生下来因为带有这个过敏的基因，他也会过敏啊。那像这种小朋友，可能生下来才3、5天，他就开始很严重，全身起那个皮疹啊，然后很痒啊。那你说这小宝宝是不是有做什么养生的失调吗？其实没有，他才刚生下来他就过敏。所以有时候跟我们其实平常到底做了什么跟养生不符合的事情也没有关系哦。你的体质就是这样，这爸爸妈妈生给你的，爸爸妈妈就过敏，那小朋友当然会有过敏啊。所以过敏有一部分是先天的，那当然有很大的一部分就是后天的。那为什么呢？因为其实现在的这个社会啊，有很多新的化学物质是我们以前的人没有接触过的，比方说像环境荷尔蒙啊，或是一些新的化学物质啊，什么塑化剂啊，或是一些基因改变过的这些东西。那我们老祖宗身体没有面对过这些东西嘛？那这些免疫系统没有面对过的东西，它没有记忆，它不知道这个对我们是良善的，它就会把它当成是有害的物质，它会去攻击它。那有时候其实也不是只有这个环境啊，或是基因影响，有时候是心理因素。比方说我以前啊，看就是对花粉过敏，那我现在我在电视上看到哇春暖花开，我不自觉我就打喷嚏流鼻水了。那这个其实也是有一些条件的这个心理因素在里面，或是有些人呢，他本身就是很容易敏感，比方说一些肾气虚的这个族群，他就很敏感啊。像我有一些病人啊，他平常就是在安养中心，然后呢，他就换到另外一个病床，没事呢，他就开始皮肤痒，然后就开始拉肚子了。那我们也觉得很奇怪啊，前一床的病人在那边住了好好的，环境也很好啊，他就只是换个床而已，然后从这个房间到另外一个房间，他就开始身体有各式各样的这个问题出现了。那其实这个也是一种敏感体质，就是说他对于这个环境的波动啊，非常的敏感，他一定要处于一个非常固定的状态，不然他受不了。只要环境变动，
它就会起身体的变化。那这个也是过敏体质的一环，就是说心因性的，或是说自己的稳定度不够的关系。又或者是有一些小朋友啊，他就是没有办法在外面上厕所。比方说，我有一些小朋友啊，那老是会被带来看这个肠胃道的问题，然后看那些呼吸道的问题。然后我一整脉就说，哎呀，你老是泌尿道感染，然后问小朋友说，你是不是都是排尿会痛痛？然后他说对，然后再问他，你是不是不敢在外面上厕所？他说对，因为他觉得在家里面上厕所他才会安心。像这种很容易恐慌啊，然后很容易有不安全感这样子的小朋友，其实这个就是肾气不足造成的这个过敏体质。那有时候我们就是虽然要调一下他的呼吸道啊，给他调肺，要调一下肠胃道，给他调脾，可是也是要再回来再调他的肾气，就是要把他的这个对外界的适应能力变得比较充足一点。所以我还是要回来补肾气。所以其实说过敏总体上讲起来，原因是先天、后天跟环境的因素很多啦，但是能不能调整呢？当然是可以调整啊。其实大部分来看过敏的人啊，就是这个过敏体质，大部分就是呼吸道过敏、皮肤过敏，或是这个肠胃道过敏。那大部分人哦，3个里面都会有其中2个。比方说，有一些家长他就带小朋友来看过敏，然后就是看他说打喷嚏、咳嗽、流鼻水啊。那我通常都会问说，那你食欲怎么样？你排便怎么样？这吃完东西会不会觉得肚子不舒服？那一问，很多小朋友这个肠胃道其实不好，或是在问他说，那你会不会这边痒痒，那边痒痒啊？然后小朋友都说会。所以其实啊，过敏的人啊，大部分啊都是会合并其中2种，甚至有些人3种都有哦。这就是严重程度的不一样。那当然症状不同啦，它牵扯到了脏腑也是不一样的。我们调整脏腑，当然也会有不同的这个方向。那在这里呢，我们就举这个呼吸道系统的过敏为例子好了。就是当然台湾人很多啦，就是只要天气一变啊，就开始打喷嚏、咳嗽、流鼻水啊，然后就开始包水饺啊，一直就是擤鼻涕、擤鼻水。那这种状态呢，其实跟我们中医讲的肺有关系，因为我们肺啊主呼吸，然后肺主皮毛，肺主肺气，那肺主胃气，这个就是保卫我们身体。所以外界一变化，我们这个保卫身体能力不足啊，就会开始出现这个呼吸道这个肺气的这些症状。那所以像这种只要天气一变就开始过敏的这些族群啊，我通常都会先调肺。那会给他一些什么桂枝汤啊，或是玉屏风散啊。那他如果体质比较热的，我可能会给一些银翘散啊，或者是说他老人家长期就是只要天气一变，他就开始咳嗽气喘啊，我就会平常请这个他的家人在他的药膳里面放一点什么黄芪呀、百合啊这些补肺气的东西，帮他调一调。那长期这样调下来呢，调了几个季节，他下次这个季节再来转换季节变化的时候，他可能只是打个喷嚏，那这个症状就过了，就不会这么严重。那这时候又会很多人问我说，那庄医师，那我不要调体质吗？这么麻烦，我就避开过敏源就好啦。那我去医院验一下过敏源，过敏源包山包海，它全部都过敏哎，什么尘螨啊、花粉啊、那个什么鸡蛋啊、南瓜，哇，小朋友验起来都过敏。然后妈妈就问说，那我都要避开吗？我就跟妈妈说，你怎么避？那个他如果这么小，你都不给他吃南瓜，不给他吃鸡蛋，那有一天他长大了，他突然间遇到这个鸡蛋跟南瓜，他怎么办？或是尘螨，你把家里面打扫得很干净，可是他出去外面，他还是会接触到别人家的这个尘螨啊，那你总不可能去隔绝这个东西一辈子吧？所以我们还是要去调整一下体质，让你可能现在对这个鸡蛋啊过敏得很厉害，可是你下次调过体质之后，你没有过敏体质，再吃鸡蛋你就没事了。我们应该要让我们的身体去适应环境，而不是让环境来适应我们。那当然呢，你如果知道你已经有这个过敏源了，比方说我就是对鸡蛋，我就会全身起荨麻疹，那我们在这个调整体质，它这个症状会很严重的阶段，我们就先不要吃鸡蛋嘛。可是等它体质稳定一点，那我们就尝试着再给它再接触一下，就是做减敏的这个方式，
然后一边调体质呢，一边把这个他对过敏源的反应把它减少，让它这个波动的幅度不要那么大，去训练我们的身体，去锻炼我们的身体，变成是一个平和的状态，不要老是有那么强的免疫风暴。那这样子呢，其实才是一个根本之道。那有时候呢，有些就是妈妈想说，那我现在有过敏体质，我好怕我的小朋友生下来也会是过敏宝宝啊，那怎么办？可是我在你怀孕的时候啊，我就帮你补肺气，补肾气，然后帮你的这个肝血帮你调一调，让你整个怀胎过程气血是顺畅的，然后也帮你养胎，让你这个胎儿的成长啊都是非常的顺利。那生下来的小朋友啊，其实过敏的那个反应变得非常的低。我有一些小朋友啊，他就是过敏的很严重，那调一阵子之后呢，妈妈又怀孕了，那他在生第二胎的时候呢，就给我养胎。怀胎的过程当中都吃中药，等他第二胎生下来，他发现哇，我这小孩好好带哦，都不会像哥哥一样、姐姐一样，就是有那么严重的过敏，可能天气变化他只是打个喷嚏而已。那这样子，这个小朋友他就其实没有那么严重的过敏体质，所以我们会劝大家，这过敏体质啊，还是要从这个体质做起，做调养哦。那当然啦，我们这个环境中啊，总是有各式各样的过敏源。那大家认识这个过敏体质的状态，也知道该怎么去调养，这个整个生活就会变得比较舒服一点。大家学汉医，我们下次见。